日前，陈晓陈妍希婚后首亮相某活动，图片中的陈妍希一袭蓝色蕾丝红唇长裙现身，满满少女气息。产后现身的妍希此次也大秀香肩，更频频撩发，大玩辣妈路线。而坐在老公陈晓身边的小龙女更是一脸甜笑，露出两个可爱的小酒窝，俏皮极了。男人还默契地说起悄悄话，真是满场飘满粉红泡泡。女神在台下更与老公陈晓手牵手大笑热聊甜蜜恩爱，而当日陈晓也是一件白色外套搭配卷卷发型，十分有型，还别说，这夫妻二人也越来越有夫妻脸了。